好，这个新的音效卡哈，我们现在音效卡设定改用 Pipewire， 之前是用那个 Pulse Audio， 现在改成这个。这个东西应该会是未来 Linux 音效卡的这个主要设定的工具。那首先你要先确认一下你音效卡驱动程式有没有载入。我先跳出来给你看一下哦。我现在打 lspci-k， 我已经跟你讲过了，你的音效卡是这一个 Intel 的，有没有看到上的那个什么 Kernel Driver in Use 是不是上的 HDA Intel 是不是载入音效卡了？接下来就可以安装 Pipewire 哈，但是这个不要装，我们只要安装前面这2个套件就好。我再讲一次，你是不是上一次上课到现在已经1个礼拜了，对不对？所以今天做事情之前，先打这个指令 apt-get update， 先更新你的套件状态。好，我的套件刚刚过期，等我一下，我现在处理一下我的镜像站，等一下。那我们来做操作哦。刚刚打 apt-get update， 他说我的镜像站过期了，所以我升级镜像站。升级镜像站之后，我们打 apt-get install 哈 ，pipewire 这个指令哦 ，Pipewire， 然后 wire plumber 后面这就不要了 ，wire plumb 啊 ，wire plumber， 然后它会要装这么多东西，按 Enter 直接装了。那么这个东西装完之后，接下来要请你用一般使用者，有没有看到这里我写井号就是系统管理员嘛，对不对？这里是不是一般使用者？等它做完，你现在安装软体，安装完之后，请你退出，用一般的使用者做设定。我现在退出嘛，是不是变成是前号？是不是一般使用者？这时候，请你打 System Control 减 User 减 Now， 然后 enable 利用 Enable Wire Plumber 点 Service， 这不能按 Tab 哦，这个只能自己手动去打了。那么这样子做好之后，我们现在来做一个指令，叫做 wpctl status， 你就可以看到说，我打错字 ，status， 你就可以看到说，它会侦测到你有2个音效卡，一个是 NVIDIA， 我上次在讲系统的时候，是不是说 NVIDIA 是 HDMI 的？我是不是有讲说里面有内建音效卡？所以它的那个什么，它的编号是38、39，还有一个40类比声力声哦，因为这个是，这好像是 5.1 的音效卡啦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哦 ，WPCTL INSPECT 哦 ，Inspect 38， 你就可以看到因为这个38是怎么来的呢？我现在讲了，已经是这边了。这个做完之后，你就可以装好之后，就这一行要改啦，这一行要改成这3个步骤啦。所以请你修改一下哦，跟书上面不大一样。这一行改完之后，你就可以打 wpctl status， 可以看到这个东西，有没有看到这边？那你如果在文字模式底下看的话，你会看到乱码，没关系，乱码没关系，你只要看这个数字就好，了解吗？然后接下来再打 wpctl inspect 那个数字加哦，你看这里38，我38是不是 NVIDIA？ 那往下看，你就会看到说这里写 HDA NVIDIA。但是奇怪这有一个很奇怪的事情，它的驱动程式也是叫 SND HDA Intel， 奇怪，这不是 NVIDIA 的音效卡吗？怎么会也是 Intel 的驱动程式模组？那我们不管它反正这边就它的资料。接下来有39、40、41嘛，你看一下39，你就会看到说，你看39，你就会看到说这个是 Intel 的音效卡，有没有看到 Intel 音效卡？那它也是上的 HDA Intel。那么40呢？40 Enter 40马西，40马西 Intel 音效卡，然后41马西，41也是，这上面写什么 Analog， 反正这些全部都是音效卡的设定了，你自己看了。这个是音效卡，做到这边就没有了。我们调整音量的设定，这个有一个工具叫 PAVU Control。我们到后面再来讲，因为你现在还没有进 X Window， 那个 PAVU Control 长得像怎样，你知道吗？像我现在告诉你，我现在是不是在录音，对不对？你看我现在在讲话，有没有看到这边在一直跑？有看到吗？这个叫 PAVU Control。那以后如果我放声音的话，这边也会动这个是音量控制的程式啦，但是这个要进 X Window 才可以跑。
我现在就开一个在这边监控我现在讲话的声音。那这个是有关音效卡的设定。等一下我们要来讲网路，还有网路的故障排除。来，现在请各位把音效卡设定做完，